阿里山美好森林，嘉义制材历史，木的竹音发现森林宝藏。1896年，一位日本士兵从东部攀越玉山，遥望一片蓊郁的森林，发现了非言语所能形容的大块林深藏在云雾缥缈之中，感到无比的惊艳。日本人就把阿里山称为3亿宝藏，就是拥有丰富无尽的森林珍宝之意。为了将珍贵的块木搬运下山，所以兴建了阿里山森林铁道。铁道在1912年正式开通后，大量的块木涌进嘉义，嘉义人勤奋的打拼精神，令制材工业蓬勃发展，也带动其他产业欣欣向荣，写下了繁华鼎盛的扉页。嘉义一跃成为台湾块木的集散、制材与教育重地。当时的制材工业设备都是一流的，也是东亚最大型的制材场域。先进的机器大都由美国进口，有些甚至连日本内地也没有，可以说是首屈一指的现代化制材厂，名闻遐迩。当时学校毕业旅行、工商团体见习，甚至日本皇族来台视察，都指定到这里参观。所以嘉义就这样被称为台湾的木材之都，也叫做块木之都。